你跟誰亂搞我不管，但你給我離阿周遠點。如果我說不呢？屈先生打算怎麼弄死我？屈先生打算怎麼弄死我？你想要多少錢？我給你。屈東林，跟你在一起我才圖錢。阿周這麼年輕，我是想跟他談戀愛的，懂嗎？老男人。你跟他睡？当然，他呀，可比你温柔多了，也持久多。何皎皎，你就这麼下賤？